问题又来了，我最后不是要这样，最后我们要的是什么？他在里面，他这个里面的球要在里面，而且刚好是一半，那我要怎么样可以把它变成这么小，然后又可以维持像这样子边长，最后的边长哦，特别重要，这个从这边到这边要刚好150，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可以怎么做呢？跟各位说一下，就是说我们可以先把这个边怎么样呢？这个里面的这个角锥往外偏移，偏移出来之后的话呢，再重新再用比例再把它缩小，它就缩小了。那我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，我要怎么样可以把那个里面的角锥，因为它现在在里面，对不对？我要怎么样可以让它跑到外面，并且在圆的外面刚好围在外面呢？接下来我们可以用什么呢？前面有讲过，如果你是 2D 是用偏移嘛，可是如果你是在 3D 的话，你可以用什么？偏移面，还有印象吗？各位可以看一下，这边就有一个所谓的旋转面、锥形面等等，它是在哪里呢？这个偏移面，对不对？那偏移面的部分的话，你把它点下去之后的话，再来它问你要，你要偏移，我要把里面那个角锥往外偏移，好，偏移75，把它跑到外面。那我们第一个先选择什么呢？这个角锥的第一条线。那我前面讲过，一条线呢可以决定几个面呢？两个面嘛，所以接下来还有两个面，靠哪一条？靠，特别说这个是两个面，对不对？那这边又一个，这个又是两个面，所以呢总共四个面，有没有一个角锥四个面就通通被选取。选取之后，你就按 Enter 或按空白键，他问你说偏移的距离，请你输入 75，Enter， 往外偏移 75， 好，跑到那个最外面了。最外面之后的话呢，再来我们来看一下，那它跟它之间的关系怎么样呢？现在齁，这个的尺寸应该就不对，现在的尺寸的话500多嘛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齁可以把这个角锥恢复到前面那个角锥的话，那其实我们可以用一个功能，就是所谓的比例。比例齁，那比例的话，前面不知道你们 2D 的部分有没有学到，比例点一下，把这一个物件全部选起来。基准点的话，你任意点，选这一个这个端点好了，点一下。接下来呢齁，它会出现说你的指定比例，那这里的话请你输入 R 参考， R Enter。参考什么呢？它会问你说呢指定的长度，那指定长度呢请你给旧的长度 ,1,2 这个指定长度，这个517嘛齁，然后呢新的长度变成什么呢 ?150。那它就会把除了齁把这个边517缩小为150之外，其他也跟着缩小了。OK, 等比例缩小 ,100,Enter。OK, 你会发现全部都缩小了。那你可以再去做一个查询，每一边一定都是 150, 那就完成我们要的结果。那可是齁这一题特别重要，你不能用那个概念，因为概念只有看到角锥。那你顶多就是用 2D 线或者是用什么 X 射线。也可以看到里面有东西，好，那这一题的话，我想各位试试看好了。那这部分其实主要就是考各位哈，第一个正角锥会不会画，第二个正角锥里面要画放四个圆，好，你有没有办法把四个圆放进去，而且能够互相是互切的状态，好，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哦。